在2024年的中国航展上，中国航空工业集团首次公开展示了浩龙货运航天飞机的缩比模型。这一消息如同一枚重磅炸弹，瞬间在全球航天界掀起了轩然大波。浩龙这一名称本身就充满了力量与未来感，预示着其将成为中国航天的一条腾飞之龙。作为一款具备可重复使用能力的货运航天飞机，浩龙的亮相不仅象征着中国航天技术的又一次飞跃，更为未来的空间运输格局带来了巨大的想象空间。那么，这款未来感十足的货运航天飞机究竟有什么独特之处？它将如何改变全球航天运输的版图呢？本期内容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作为一款全新的货运航天飞机，浩龙采用了成熟可靠的运载火箭发射方式，这是当前进入轨道最安全有效的手段。无论是向空间站输送物资、为卫星补给，还是承担更远距离的深空任务，浩龙都能够精准地将货物送达目的地。其发射系统不仅稳定，还支持多种发射窗口，极大地扩展了航天飞机的任务灵活性和执行范围，为未来的深空探索打下了坚实的基础。与传统一次性火箭不同，浩龙不仅具备入轨能力，还能够在完成任务后实现无动力自主返回。其设计团队将先进的滑翔降落技术与航天器自主导航系统相结合，使其在大气层中重新进入时可以通过精准的滑翔安全降落在指定的机场。相比降落伞系统和海上回收船的繁琐程序，浩龙不依赖额外的复杂支持，大大提升了任务的灵活性和效率。这种自主返回的能力让浩龙不再只是一个太空货车，而更像是一架先进的航空器。它能够像飞机一样在空中滑翔、精准降落。这种设计不仅适用于太空任务，未来甚至有可能满足全球范围内的快速货运需求，使天地往返真正接近常规化，让人们畅想未来跨越星球的快递服务。为了确保航天飞机在重返大气层时的安全，浩龙在机头和机腹下方铺设了黑色隔热瓦。这些隔热瓦是以高耐温复合材料打造，既能承受重返时高达上千摄氏度的极端高温，又兼具轻量化，确保飞行性能不受影响。除了隔热，这些隔热瓦还能有效抵抗微小陨石和空间碎片的撞击，确保浩龙在严酷的太空环境下依旧稳如泰山。这种设计不仅让浩龙具备了多次往返的耐用性，还大幅提升了其安全性。每一块隔热瓦都经过精密加工和测试，设计团队还专门开发了监控系统，在每次任务后能够实时检测隔热瓦的损耗情况，并对受损部件进行快速更换，确保航天飞机能够快速周转，继续执行下一个任务。与传统的一次性货运飞船相比，浩龙货运航天飞机最大的亮点无疑在于其可重复使用能力。这一创新设计彻底颠覆了传统一次性货运飞船的高昂成本难题，标志着航天运输从高成本、低频次的局限走向了低成本、高频次的新时代。传统的一次性飞船只能执行一次任务，任务结束后便会变为废弃物，留下一次性的高昂制造与发射成本。而浩龙则通过先进的载入与回收系统，使得机体和关键部件可以多次循环使用，彻底改变了这一局面。每一次任务结束后，浩龙都能安全返回地球，并经过简单的维护和检修后再次投入使用。这种设计不仅大幅降低了制造与发射成本，还简化了任务结束后的地面支持工作，使航天器的维护更加快捷和高效。这意味着在未来的航天任务中，随着浩龙执行次数的增加，单次任务的成本将显著下降，令太空运输变得更加经济实惠。这种高频次、低成本的特性不仅使得浩龙在日常空间站补给任务中表现出色，还为未来更加复杂和远距离的月球、火星等深空探测任务提供了经济高效的解决方案。相比单次任务后即被废弃的传统货运飞船，浩龙的重复使用能力无疑是航天运输领域的一次革命性突破。除了可重复使用这一优势，
浩龙另一个颠覆性的创新在于其双向运输能力。传统的货运飞船通常只能将物资单向送往太空，但浩龙不仅能够将物资和设备运送至空间站，还能将重要的实验样品和安全返回的物资从太空带回地球。这意味着科学家们能够在地面实验室中借助精密的设备和理想的环境，进行深入的后续分析和研究，从而获得更加全面的数据。这样的双向运输使得太空与地面科学研究的联动更加紧密，真正实现了太空实验与地面实验的无缝衔接。作为世界上为数不多的可重复使用货运航天器，浩龙填补了中国航天在此领域的空白。其先进的设计和多次使用能力彰显出中国在航天运输领域的技术优势。随着浩龙的实际应用，中国有望在空间站补给和太空物资运输合作中扮演更重要的角色。这不仅意味着中国将更积极地参与国际航天合作，还将为未来全球性空间站和月球基地建设等项目提供更为高效、低成本的运输选择，增强国际合作中的话语权。浩龙的出现并非要取代现有的一次性货运飞船，而是与其他货运飞船形成互补，共同构建灵活高效、形式多样的空间站物资运输体系。在这一体系中，传统一次性货运飞船可以承担快速响应任务，而浩龙则专注于高频次、经济性的任务需求。通过这种灵活的组合，中国未来的空间站物资补给将更加高效、低廉，也更适应多变的任务需求。在未来的太空探索蓝图中，空间站只是人类在太空的第一站。随着浩龙航天飞机的投入使用，中国正在构建一个更为完善的太空补给系统，为未来更多空间站和深空任务积累经验、积聚力量。它的灵活性、经济性和高效性将使未来的太空探索变得更加切实可行，让人类离太空家园的梦想更进一步。对此，你们怎么认为呢？欢迎大家踊跃讨论，感谢大家观看，我是探索宇宙，我们下期再见。